Hello， 我是你们的 Jack 老师。你在为记忆英语短语而发愁吗？试试每天的数五分钟，让我带你看公式、听例句、记短语，配合元音，熟练掌握这些生活短语。Wear out， 穿坏、穿破、耗损。Wear 磨损 ，out 完全的，合在一起，穿破、穿坏。Wear 除了指穿戴以外，还有损耗、磨损的意思。Wear out 常用来指衣服或者鞋因为穿或者使用而破损，而无法再继续使用，也就是说将事物损耗殆尽的意思。但是用来形容人的话呢，就是精疲力尽，极为疲倦的意思，与 tear out、 be exhausted 意思很相近。My shoes are beginning to wear out. I'm worn out. Wear through. 磨破，穿破。Wear away. 磨损，减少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一定要关注我们，留下你的收获或者疑惑。更多更好的英语干货和学习技巧等着你哦。英语学习路上，我们一起成长。